10几万，这儿倒好，一下子叫你花光了。你个死老婆子，你个扫把星啊！打死你！打死你！嫁到你们家我都倒霉。本来想着你年纪轻轻的能帮我们带孩子呢，这没想到没嫁到你们家几年，你就得了这个病呀，把我们的钱都花光了呀！打死你！今天不打你，我都不解恨！死老婆子！儿媳妇儿，别再打我了！打死你！我这刚出院还没恢复呢。刚出院你就了不起了啊！你看你娇气的，哼，这以后呀，我看也指望不上你了。这后期治疗拿药的还要花我们家的钱，你说你活着干什么呀？在这干啥呀？啊，出去啊，去扫地去啊，干活去做饭啊，磨磨蹭蹭的，快一点！死老婆子，气死我了！以后看我如何收拾你！哼！我这操劳了一辈子，这好不容易把儿子养大，给他娶上媳妇儿，真想着这老了该安度晚年了，没想到娶的这儿媳妇儿成天看我不顺眼，我这有病，花了大家那么多钱，看他都打我。老头子，你为什么不把我带走啊？留下我一个人受罪。这自从我妈出院以来呀，我就没在过家，一直在外面上班忙。这如今正好出差路过我们家，这寻思回去看看我妈。老婆子，我跟你说哈，哼，扫不干净，今天饭都没得吃，花我们家那么多钱，听见没有啊？知道了。快点！妈，我回来了。来，妈，你这刚出院，怎么就干上活扫地呢？咱妈呀，非要想运动运动，这样子好康复。来，妈，你坐在那里。来，妈。哎呀，这你都多大年纪了，还康复？您呀，就在这椅子上、床上躺着，好好养病就行了，不要想那些干活什么的。这小雪不是在家照顾你吗？有什么事跟她说。爸，妈好着呢。大鹏，你看这几天啊，你没在家，你看妈都胖了一圈了呢。你就放心好了，我呀把她当成自己的亲妈一样对待。这妈刚出院，这身体啊还很虚弱，这我每天啊都是大鱼大肉的伺候她呢。今天那锅里面还炖着排骨呢。哎，小雪，辛苦你了。这自从你嫁到我们家呀，什么都是你做的。这我妈现在如今也需要你照顾。这以后我这公司要是不忙了，我一定会好好弥补你的。咱们呀，出去旅游去。行，大鹏，这儿你也回来了，我给妈好好说说话。我啊给妈盛排骨汤去。哎，谁的电话呀？张总。哎，张总，什么？现在就要弄合同呀？行，我知道了，马上就到。哎呀，妈，我在家里面待不了那么长时间了，这要去急着送合同呢，我现在就要走。儿子，你这刚回来，可在家住几天再走吧，怎么又要出差呀？妈，
这大鹏呀，也是为了我们这个家。你说他出差工资这么高，你以后吃药的什么看病不都得花钱呀？妈，你呀，别想那么多了。这我有时间再回来看你。你赶紧走吧，大鹏。好。妈，这你哭什么呀？这咱妈呀，可能是不舍得你了。妈，没事儿，我在家陪着你呢哈。哦，你就赶紧走吧。儿子。妈，你怎么又咳嗽了？这妈呀，前2天感冒了，我已经帮她拿过药了，没事儿，你走吧，大鹏。妈，保重身体，在家一定要听小雪的话。老婆，你说说你啊，你儿子每次出差，你不是咳嗽就是哭的，你是不是想给你儿子安置什么呀？没有儿媳妇，我啥也没说呀。谅你也不敢，老婆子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家里面我才是老大。我跟你说哈，你要是敢给我整什么幺蛾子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小心啊，我把你这条腿给你打断，听见没有？听到了。爸，下次还带我去那家饭店吃饭，知道了吗？不错吧？不错不错。哎，大鹏，大鹏，说你去玩呀？你又出差呀？啊，这公司忙，又急着去出差呢。大鹏，你这天天出差，天天出差，你妈在家里面都……哎，小燕，爸，这有啥的呀？这本来就没事的，大鹏啊，你妈呀，也没什么事，那你就走吧，走，咱们走。哎，大叔，这什么事啊？说话不能说一半，是不是？哎呀，爸，你就跟他说呗。大鹏啊，我跟你讲啊，咱们是邻居，我才跟你说的。这你妈天天在家里面鬼哭狼嚎的，你知道不知道？你媳妇儿天天打你妈。不可能吧？这我刚从家里面出来，这还给我妈对着排骨吃呢。行了，大鹏啊，既然我闺女都跟你说了，我要跟你说实话吧，你妈呀，自从生病住院回来呀，你媳妇啊就变了个人似的，整天折磨你妈的，每天在家里哭呢。不信呀，你回去看看吧。这全村人都知道，就你啊被蒙在鼓里面。这啊，你天天出差，连你妈都不问了。行了，咱们也不多说了，走，闺女回家。不行，你自己看去。这，他们说的究竟是真是假呀？我这回去，小雪是非常孝顺的样子。不行，这宁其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我回去看看。儿媳妇，干什么呢？叫魂似的。这房子不能住人啊，这都透气儿，我冷。你冷啊？你花了我们家这么多钱，让你住在这里都不错了。你个死老婆子啊！现在又脏又臭的，有一间房子住着就不错了。儿媳妇，你就行行好吧，给我换一间吧。换一间是吧？行，走啊，换，让你那么多事，我让你换，给我过来！我让你换房间，换！你个死老婆子，打死你！连你儿子也没带上，没想到他们说的是真的，这怪不得我每次出差，我妈又是咳嗽又是哭的，原来是这样。住手！哎，大鹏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妈，快起来！哎呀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呀？来，坐这里，小心一点啊！来，这妈也是的。小雪，你说的还挺像呀。大鹏，你凭什么打我呀？这我辛辛苦苦在家照顾你吗？你说你这一回来就打我？哼，你还在这里给我鬼话连篇呢！今天要不是遇见大叔和小燕，我还不知道你原来还有这么恶毒的一面。你装的还挺好的，在我面前。妈，你说我不在家的这段日子，是不是他
老是让你干这干那的。哎呀，你别听人家说呀！儿子，你都不知道，你出差走我，每次他都打我，还不让我吃饱，还让我扫地，这家务活都是我干。他要是不满意，就拳打脚踢的。妈，对不起，儿子让您受委屈了。哎，都怪儿子不好。小雪，好，你既然这么不喜欢我妈，也不喜欢我这个家的话，行，咱们离婚。这以后啊，咱们就是个陌生人。不呀，大鹏，这不能离婚，这离婚了，这我可怎么办？我怎么有什么脸面呀？回娘家？你还有脸说回娘家？我记得我们刚结婚不久，你娘家妈好像生病了吧，在医院里面需要一大笔手术费，是我妈在村里面每家每户的给人家借钱，就差给人家跪下了，才凑齐的那30万手术费。她连夜走路给你们家送去，这些恩情你忘了吗？我看你呀，就是狼狈狗心。这我妈如今她有病住院，你是不是在记恨着咱们家给她治病花了10几万块钱，所以才这么让她干这干那的呀？啊！如果换做是谁，他都会心疼钱呀。大鹏，我错了，你就原谅我，不要跟我离婚。妈，你给大鹏求求情呀！我真的错了，不应该打你妈你。妈，行了，放手！我告诉你，赶紧从我们家离开！儿子，妈求求你了，不要和小雪离婚。这人总有犯错的时候，我相信他一定会改好的。妈，小雪，你看看，你这么对待我妈，而我妈现在还在为你说话，你呀，有点良心吧？啊！妈，对不起，我把你以前对我的好都忘记了，我只看在眼前的这点利益上。妈，对不起，你就原谅儿媳妇儿。小雪，妈原谅你，咱们都是一家人。人家都说家和万事兴，只要你们小两口能好好的过日子，妈就放心了。大鹏，你就给小雪一个机会，这为了孩子，你们可不能离婚呀。行，小雪，这以后啊，我要看你的表现。行，我一定会好好表现的。行了，妈，你先坐在这里，我去给你做饭去。大鹏，你陪妈说说话。好，妈，来坐。这儿子总是忙，忽略了您老。这以后啊，我就向公司请个长假，在家里好好照顾您。行，儿子。